近日，一则日本人气女星新垣结衣与男歌手新野源今年要结婚，在网络上引起了不小的热议。据了解，日前有媒体报道，日本人气女星新垣结衣2016年与男歌手新野源合演剧集《逃跑》，虽可耻但有用，大受欢迎，两人绯闻也传不停。据日媒报道，日本知名演员新垣结衣与新野源通过所属事务所发布了结婚喜讯。通报全文，祝下之际，祝大家身体健康，感谢您平日里的关怀。我们新野源和新垣结衣决定结婚了，特此报告，希望今后也能相互扶持。我俩目前不太成熟，如果您能温暖守护我们就太好了，希望今后也能多多指教。最后衷心祈祷疫情早日结束。据悉，二人曾合作电视剧《逃避》，虽可耻但有用，在剧中饰演男女主角。新垣结衣1988年6月11日出生于日本冲绳县，因出演大热电影《恋空》一跃成为日本国民女神，人气高涨。新野源1981年1月28日出生于日本埼玉县，是日本知名歌手。让我们一起祝福二人永远幸福美满吧。